给我们带了很多歌啦，所以我们不爱讲话，我们要赶快把歌一一的介绍给大家，给我们会带来我们这个各部乐团哈，76首歌曲，六76，对，76首歌曲，偷偷唱给大家，哎，啊，如果时间不够的部分，请都唱，哎，请到我们的部落来，哎，好的。紧接着呢，带来下一首歌曲叫做《再相聚》哈，那其实这首歌曲我们也是曾经在小时候表演过。但是当时唱的这个版本呢是部落目前在传唱的方式，那我们今天因为很难得又来到铁花村，我们不能再唱一样的曲调，所以我们把它稍微改变一下。那这个曲风是什么样的一个曲风，知道跟传统的一样啊，好，其实这个曲风是什么我们也不太清楚，只是认真一点，对方的在看啊，有点沙滩，就像现在的天气一样。对，现在沙滩的感觉，出太阳，就是一直下雨，一直下雨，像现在一样。对，哦，那个曲风我也不太清楚，就是练团的时候就随便哼唱，听起来我觉得还不错听哦，所以待会儿大家听听看，不好听的话麻烦跟我们说，我们不会改。是这样吗？对，不好听就算了。好，不好听就算了，没关系啦。好，听看看了，好不好？好，再来这首《再相聚》送给他们，谢谢他们。把那这风删掉。
在练习的时候，第一首歌没有一次是练好的，结果来到现场，哎，感觉不错了哈，哎哈，还需要改吗？这首歌没有了哈，将就了哈，啊，那我们以后不会再唱了。好的 ，OK。刚刚呢，前面我们除了有唱我们跟那组非常厉害的歌手的歌之外，然后另外也唱了我们部落的传统歌谣。对，那接下来呢，我要带来的歌曲也蛮不简单的哈、哦。我们部落在那什么，刚部落在台九线389K 的位置。对，如果不知道 ，Google 一下就好了哈、哦。那如果真的 Google 不到没有关系，因为你沿途会经过那个万春藏仪社啊，只有看到这个地方啊、哦，大概就已经快要到了哈、哦。还有色马干土地城，哎，我们的部落就在旁边。柯南槟榔摊，哎，对，但是没有卖槟榔啊，真的。有啦，有卖高味的，那个里面包木头那个啊，高味的。那接下来带来这首歌曲，是我们部落很棒的一个弟弟哈、哦，叫做高伟勋，香海啊，香海，哎，香海到你，上海，你、哎、真的他的闺名叫香海哈、哦，那他跟他的很好的朋友叫陈三哈，哎，共同创作了一首歌曲叫阿弥阳扎。阿弥阳扎，我就是一起来参加年祭。我们部落在年底的时候会举行很多的祭典，那有刚刚提到的少年祭啦，还有我们的大烈祭，还有我们的这个所谓的年祭。那这个祭典呢，这段期间我们都称为年祭啦哈。那我们有很多的旅外的族人都在外面打拼，那每当到了年祭的时候，都会回到部落来。那他后来跟他的好朋友小海后伟勋跟他朋友创作了这首歌曲，希望大家听到这首歌的时候不要忘记回家的路。那另外这首歌的那个注音歌词是由我们的部落的主语老师冯廷南老师我所来撰写的哈。看看我们第一次发表这个歌曲，希望也不会做一次了哈。对，因为毕竟是太年轻的歌曲，对我们这些中壮年来讲有点吃不消了，但是我们还是尽力的把这么好听的歌曲推广给大家来听哈。好，那我们一起来听这首歌曲《阿弥阿扎》，送给大家，谢谢。
面战，送给大家这首，一起来参加年纪哈，面战。马上稍微舒服一点。